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源频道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，从明天开始，你的财富会越来越旺，八喜八福八好。明天都到了，接了代代有钱花也花不完。每个人都希望能够在这条道路上获得成功。有些人在创业过程中，如行云流水般顺顺利利，轻松应对各种挑战。这种顺畅的状态，不仅源自个人的努力，也与良好的决策和适时的行动密切相关。尤其是在金秋10月之际，这个季节象征住丰收与希望，仿佛大自然也在鼓励住人们勇敢追梦。随着农田里的谷物渐渐成熟，金黄的稻穗在微风中摇曳，月光透过树叶洒下微光，带来一种富饶的气息。这种丰硕的氛围，不仅让人感受到自然的馈赠，更激励住无数创业者抓住机会，开创属于自己的事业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许多人选择果断行动，以干脆利落的方式来推动自己的专案，结果往往能取得意想不到的成就。在这个充满可能性的季节，创业者们的心中充满期待，他们深知成功的机会往往就在于果断的选择与积极的行动。无论是在投资、产品开发，还是市场开拓上，采取快速且有效的措施，都能为他们带来丰厚的回报。财富的获得并不仅仅依赖于勤劳和机遇，还与个人的生肖运势密不可分。每个生肖都有其独特的能量和特性，而这些特性在特定的年份中可能会显现出意想不到的好运。对于这些生肖而言，赚钱的过程如同行云流水般顺畅，他们不仅能够轻松应对各种挑战，还能在关键时刻抓住机会，令自己在事业上得心应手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意外之财不断涌现，仿佛财富在向他们招手。这不仅是因为他们的努力与聪明才智，更在于他们能顺应生肖带来的运势波动，灵活调整自己的策略。因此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，究竟是哪些生肖赚钱如流水，且有财神撑腰，年赚千万。第一个生肖蛇，属蛇的人，在这个时期将展现出他们独特的智慧和敏锐的洞察力。他们在职场上总是能够迅速洞察局势，捕捉每一个微小的变化，从而做出最正确的决策。这种能力让属蛇的人在复杂多变的工作环境中如鱼得水，能够有效地识别出潜在的机遇与挑战。在团队合作中，属蛇的人常常能够敏锐地察觉到同事们的情绪和需求，从而协调人际关系，促进合作。他们以其独到的见解和分析能力帮助团队避免误区，提升工作效率。面对繁琐的任务和突发的状况，属蛇的人总能保持冷静，理性思考，快速找到解决方案。这一时期，他们的决策不仅依赖于经验和直觉，还融合了深思熟虑的策略，使得他们在每一个重要时刻都能把握住机会。正因如此，属蛇的人在职场中往往能够获得更多的认可与赞赏，为自己开辟出更加广阔的发展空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们的智慧与能力将为他们带来丰厚的回报，使他们的事业蒸蒸日上。他们的这种能力使得他们在工作中能够游刃有余，无论是处理复杂的人际关系，还是解决棘手的问题，属蛇的人都能做到滴水不漏，让人叹为观止。凭借住深厚的智慧与敏锐的洞察力，
他们能够快速识别并化解潜在的冲突，使团队在紧张的氛围中保持和谐。同时，在面对困难的专案时，他们能巧妙运用逻辑思维，理清头绪，找到最优的解决方案。在10月以后，属蛇的人将凭藉这种智慧和敏锐，在事业上取得更大的突破。他们的直觉和判断力如同利剑，切入复杂的市场环境，使他们能够抓住每一个盈利的机会。在这个阶段，属蛇的人不仅在职场上表现突出，财运也会随之攀升，赚钱的过程如流水般顺畅，带来丰厚的收益。第二个生肖牛，属牛的人外表温和，但他们那股韧劲可是真金不怕火炼的。面对困难，他们从不轻言放弃，总是能坚持到底，展现出令人钦佩的毅力和决心。属牛的人脚踏实地做事，认真对待每一个专案，都倾注全力，确保每一个细节都做到最好。他们对金钱的态度也是相当谨慎，绝不会被短期的利益所诱惑，而是深思熟虑地制定长期的发展策略。在投资上，属牛的人更倾向于选择稳定可靠的专案，他们懂得积累财富的重要性，愿意为未来铺路。这种务实的精神使得他们在复杂的市场环境中稳步前行，不断实现财富的增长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们的耐心与坚持必将得到丰厚的回报，为他们的事业开辟出更广阔的前景。生肖属牛的人愿意长期投入到自己的事业中，不求一时的闪光，只求稳扎稳打地积累财富。这种稳健的投资风格和务实的工作态度，使得属牛的人在财富积累上往往走在大多数人的前面。他们善于分析市场趋势，慎重选择每一个投资专案，确保每一笔投入都能产生最大的回报。这样的理性与耐心，使他们在竞争激烈的商业环境中始终能够保持优势。进入金秋的10月，属牛的人更是迎来了事业发展的黄金时机，仿佛财神爷也在他们身边加持，赚钱如同流水般容易。在这个富饶的季节里，属牛的人不仅能把握住各类投资机会，还能通过自己扎实的努力，实现财富的快速增长。运气稍微好一点，过年时他们甚至有机会赚个上千万，享受丰厚的物质回报。第三个生肖鸡的朋友们，他们聪明机智，做事情有板有眼，展现出极强的条理性和组织能力。属鸡的人天生勤奋，不仅在工作中勤于劳作，更在思考上毫不松懈。他们善于分析问题，常常能从细节中发现机会。这种敏锐的洞察力使他们在职场上脱颖而出。在财务管理方面，属鸡的人则显得尤为出色。他们懂得如何制定切实可行的理财计划，合理分配自己的收入与支出。无论是储蓄、投资还是消费，属鸡的人都能做到心中有数，确保自己的每一笔资金都能发挥最大效用。由于他们理财能力强，往往能在关键时刻做出明智的决策，从而实现财富的稳步增长。此外，属鸡的人还具备较强的学习能力，他们不断更新自己的理财知识，关注市场动态，确保自己始终站在财富积累的前沿。这样的勤奋与智慧，使得属鸡的人在财富的路上走得更为顺畅。
正如涓涓细流般持续不断的汇聚成丰厚的财富。而且生肖鸡的人精打细算，知道怎样的投资最划算。他们通常不会盲目跟风，而是会在投资前做足功课，深入研究市场动态和相关数据。这种理智的态度，让属鸡的人在决策时更加科学和合理，有效规避了许多潜在风险。属鸡的人耐心和细心，使得他们在创富的路上少走弯路，效率惊人。每一次投资，他们都能仔细分析收益和风险，确保每一笔投入都值得。此外，他们在团队中常常扮演助理性的声音，为他人提供宝贵的建议和指导。这样的投资策略不仅提高了他们的财富积累速度，也为他们赢得了良好的声誉。更重要的是，生肖鸡的人有财神爷撑腰，未来赚钱的机会如同流水一般简单。随着运气的加持，他们能够在竞争中不断拔得头筹，年赚千万对他们来说也变得轻而易举。这种顺风顺水的财富增长，不仅源于他们的聪明才智和勤奋付出，更是他们在理财和投资中所展现的深厚功力与卓越眼光的体现。第4个生肖马。说到赚钱，最强的生肖估计是生肖马了。他那股闯劲和冒险精神，简直就是赚钱路上的野马。属马的人天生爱自由，不喜欢被束缚，这种特质使他们在职场上总是追求更大的空间和更高的挑战。面对市场变化，他们能够迅速适应并抓住机遇，展现出非凡的勇气与果断。很多时候，属马的人会选择自己创业，开创属于自己的事业。他们对于新事物的好奇心和探索精神推动住他们，不断尝试新的商业模式和创意。即使面对困难，他们也会以乐观的态度迎接挑战，始终保持一种积极向上的进取心。这种不怕失败的勇气，使得属马的人在创业的道路上常常能迅速取得成功。此外，属马的人善于交际，能够轻松地建立广泛的人脉关系，这为他们的事业发展提供了强大的支持和资源。正因如此，他们在赚钱的过程中往往能够如同驰骋的野马，开拓出一条属于自己的辉煌之路。生肖马的人愿意长期投入到自己的事业中，不求一时的闪光，只求稳扎稳打的积累财富。他们对市场的嗅觉敏感，总能迅速捕捉到哪里有利益可以挖掘。虽然平时给人谦谦君子的印象，但在投资决策上，他们却是雷厉风行，绝不拖泥带水。这种果断的性格，使得他们在机会来临时总能迅速做出决策，抓住每一个赚钱的机会。他们深入分析市场动态，不断学习和调整自己的投资策略，确保每一笔投资都能带来理想的回报。正是这种对市场的敏锐洞察力和果敢决策，让属马的人在财富积累上走得更加顺畅，迅速超越他人。再加上生肖马的人还有财神爷的加持，未来赚钱的路子如流水般简单，财富似乎都在向他们招手。凭借这样的优势，他们将能够在商业世界中持续创造佳绩，实现自己的千万财富梦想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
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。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立等人，大愿就可以实现。